趁国庆假期，几个朋友说要出来跟我们一起体验一下赶海，然后今天就早早的出来了。露脸了，露脸了。这个一碗不只有300哦，不只有300。是不是跟荡秋千一样哦？不是。休息一下，8点就可以收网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今天带这么多朋友出来体验赶海，希望收获多多，让他们每个都流连忘返。话不多说，现在就跟着镜头一起来体验一下吧。哎，这里是上来一条什么鱼呢？原来是挂上来一条19公，但是好像有点小，太小了，只能把你丢回大海里。情况有点不对呀，已经拉2批网，只捕到一条19公，现在在拉的是第3批网。这边支架也是干干净净的。哇，难得，终于上来第1条黄鱼，不错哦。今天捕到这条黄鱼啊，跟昨天一样，金灿灿的。只是个头稍微小一点，差不多在6、7两左右。以为第3批网能多争气一点，但是现在估计就没戏了，已经到尾声了。先收一下网坨，第3批网就又收完了。今天还是有点雾啊，海岸线都看不清楚。黄鱼有没有？能不能再上来几条？兄弟，有点等得太久了，终于上来一条3刀鱼。海会活就先扔到水上那边养着，如果死掉那个鱼鳞就很难打。水果鱼，第4条。有点小尴尬，这次已经是第5批网了，就捕到一只黄鱼。上货，赶紧上货，要不然都对不起他们了。没有卖的，那就吃了也行啊。哎呀，哦，太难了，终于又上来第2条了。但是这条估计小资生活不错啊，都有啤酒肚出来了。这条个头也不行啊，就比那个矿泉水瓶稍微大一点点而已。又挂上来一条19公，个头还是有点小年轻啊，太小了。太小不哎，放一多啊。有动静，还是跟刚才那条一样，是那个3刀鱼。这种3刀鱼只能长这么大了，一条都只有在1、2两左右。哦，PP 虾，这条个头还是挺大的哦。海底下的螳螂。抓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不然很容易被它弹到。哇，上了一条石斑呢！这条我们这里是叫它那个红石斑。在我们这边海域，石斑也是挺多种的，但是就是这种红石斑最值钱。别小看它个头小小的，这条起码有7、8两。已经收完了，这是最后1批网了。今天的海水比昨天清澈多了，捞起网坨，准备回家。今天也是挺佩服他们的，第1次出来赶海都没有一个人会晕船的，是不是很厉害呀？
现在过来卖一下那条石斑鱼。刚才那条石斑是卖了144块。这是今天的收获，2条黄鱼，还有一些杂鱼。最后那2条黄鱼是1斤3，然后卖了快300块钱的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要是喜欢小雨赶海，记得点个关注哦，下期更精彩。